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心怡。相信大家都非常关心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哦。气象署呢也在今天已经针对陆上5个县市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预计周3到周5呢可能是它影响最剧烈的时间。那么当然，我们今天新闻首先也邀请到气象主播佑轩到现场帮大家分析。佑轩好 ，Hello， 大家晚上，心怡好。好，那么佑轩想要请教，这个感觉好像今天晚上开始风雨就会比较增强，目前台风的最新动态如何呢？好，我们赶快来关心这个小犬台风的最新动向哦。目前可以看到，它是位在鹅銮鼻东方，大约是410公里，而且是持续以西北的方向朝着台湾步步逼近。那么呢，虽然说它的强度看起来是有略微的减弱，但是还是维持着中台等级，而且不容忽视的是，它的7级暴风圈半径已经是来到了250公里，这代表说呢，其实它是范围蛮大的，有可能扫到了暴风圈的地点呢，就会跟着扩大。那我们就来看到目前的陆警警戒区最新是有新增了南投，所以我们帮大家统整一下，目前在陆警的警戒区的范围包含了整个花东、还有屏东、恒春半岛、高雄以及南投。另外在海警的部分呢，则是在台湾的东部海域以及巴士海峡这个地方哦。那我们就来看到它预估什么时候最快会登陆呢？以目前它这整体的速度来看，最快有可能就是在周4的凌晨就会来登陆了。以目前它的路径上来看呢，它登陆的地点就会在台东的南侧到恒春半岛的这一带。但是随着它逐步的靠近，也就是它接近陆地的时候，有可能结构是会稍微的被破坏掉，甚至是会再重合。所以它在重整的过程当中，路径也不排除会比较不规则性一点。但是目前看起来，从台东到恒春半岛的这一段期间的这个路段来登陆呢，几率是相对比较高一些的。那等到它在周4的凌晨登陆到之后呢，很快的就会掠过了台湾的上空，接着就会来到了这个地方，也就是台湾海峡的南侧。预估这个时间点就会在周4的白天。但是即使它进入到出海到这个地方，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因为我们刚刚说到了，它整个暴风圈的半径是很大的，意思代表说它可能扫过的范围以及它整个外围环流所带来的影响范围也是比较大一些的。是没错，佑轩想要请教，因为我们刚刚看起来它好像比较有可能从恒春还有东南部这个地方来登陆哦。那目前呢，有没有预估说哪一些县市影响会比较明显，风雨会比较大呢？好，我们就来看到，其实今天晚上开始呢，从东半部就会开始感受到整体的雨势了。今天还是吹东北风的关系，所以呢，其实在基隆、宜兰还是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而且呢，其实包含在台北今天也算是阴天的，而且有不定时的这些降雨。但是呢，从晚间开始，包含整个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花东就要特别留意了，这个雨势会逐步的增加，因为我们刚刚说到了小犬台风步步的来靠近我们台湾，接着呢，到了明天开始，还有到后天呢，将会是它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我们就先来看到10月4号，也就是我们说刚刚说到的，它在凌晨的时候就会来登陆。登陆的地点当然是东南部，首当其冲，甚至这个降雨是会降到红到发紫的这个状况，包含在花莲、台东还有恒春半岛，甚至是在北部的山区呢，有可能是会降下这种豪雨，甚至是局部大豪雨的等级。那么呢，到了白天开始呢，它就会接近到了我们这个就是到台湾海峡的南部这个地方，即使它出海了，接着呢降雨的范围就会影响到了，也就是在南部地区。所以其实从礼拜3到礼拜4开始呢，整个降雨的是全台都会受到影响。当然在礼拜4呢，东半部还是会降下这种红到发紫的状况，但是南部也不能够掉以轻心，南部呢也是会有来到这种豪雨，甚至是局部大豪雨的等级哦。反观是中部，看起来降雨是影响比较小一些的，但是这个小犬台风到底会影响到什么时候呢？目前看起来在周5还是会受到它整个外围环流的扫过的范围，直到呢周6，也就是国庆连假的第一天，才会回归比较像是东北季风吹下来，迎风面东北部会影响比较大一些。好，佑轩想要请教，像是观众朋友威廉薛，他就问说，北台湾会不会跟东北季风有所谓的共伴效应，雨下比较大？你觉得呢？好，我们就来看到，其实呢，刚刚气象署也有特别解释了，到底所谓的共伴效应是什么？共伴效应通常呢，就是会发生在秋冬，因为是吹着东北季风的关系，必须要跟台风的外围环流有做一个汇流的动作，也就是说呢，外围环流是逆时针的扫进来。如果说在这个交汇的地方，所以在这个东北部的影响
响是会比较大一些，而且一旦真的是发生了所谓的共伴效应，所带来的雨势是非常的惊人。但是其实我们透过了这几张的图来看到，其实呢这个东北季风虽然说在10月4号还是有吹拂着，但是看起来它跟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所带来的这个影响看起来是并没有相符合的，也就是说他们的配合并没有很完全，所以并不会出现像这样子红色还有蓝色区块相汇集的这个状况哦。所以这一次来看呢，其实小犬台风所带来共伴效应的影响应该是不会太过明显。是没错，我们也谢谢佑轩非常详细的分析，因为其实感觉好像共伴效应雨真的会比较明显，但还是提醒大家，北部的观众朋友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哦。那我们刚刚有讲到，就像佑轩说的，其实这一次呢，在东半部地区，尤其台东跟恒春，面对小犬台风可以说是首当其冲哦。尤其刚好又要接近国庆连假，现在台东呢这边其实挂了非常多的国旗，为了防止台风来被摔坏，现在也预防性的先拆除。好，各位观众，目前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在台东市区的中心路桥。那因为这个小犬台风呢，距离东台湾是越来越接近了，越入夜感受可能越明显。虽然现在还没有风雨的状况，但是可以看到呢，我后方已经有工作人员在做一些预先的准备了。因为现在其实是适逢国庆哦，所以呢，在很多的路桥上面都会有一些国旗的摆饰哦。那可以看到呢，工作人员现在正在急忙的拆这个在桥上的这个国旗哦，那今天呢，其实已经拆了非常多面了。那我们带你看一下，大哥不好意思，这一次你今天已经拆了几面国旗啊？目前上百面有没有？有，应该我是没有算啊，大概有几百只吧。那现在这样子之后，后面还有多少？后面还有三四座桥要再去拆这样子。那预计要多久才能拆？可能要拆到晚上吧。要拆到晚上。对，谢谢。那因为这一次呢，小犬台风同样是中台上线，但是大家还是不可以掉以轻心。那不久前的这个海葵台风呢，同样是肆虐了这个台东市区。当时呢，在台东市区造成的风速上看到达15级，人都快是站不稳的状态。那这一次预估也会有12级风以上，所以呢，在台东还有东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留意。以上是在台东的最新情形，主播。好，刚刚非常多观众朋友在留言区跟我们提问，就是超晚台风假有没有可能哦？接下来就想要请教佑轩哦，这一次小犬台风的影响，哪些地区有没有可能有机会放台风假呢？当然，这个发布路径的县市看起来几率是比较高的，但是我们就透过它整体的路径上来看，其实呢，它会最先通过的是绿岛、兰屿。以目前刚刚气象署的最新资料呢，在明天的这两个地方的阵风呢，就有可能会达标到整个放台风假。也就是我们知道，如果真的要放台风假的话，阵风必须要达到10级以上。而确实，绿岛、兰屿在明天可能测到10到11级的阵风，而澎湖呢，目前看起来明天的阵风也有可能会来到10级以上。其实今天呢，在兰屿这个地方的阵风就已经是超过了11级哦。所以呢，随着这个小犬台风步步逼近，目前看起来是这3个地方明天要放假的几率是比较高的。但是呢，除了说来看风力，当然降雨也得看了。如果说要达到这个台风假的标准的话，也就是24小时的累积雨量，在山区呢必须要超过了200毫米，平地则是要超过350毫米。以明天有可能在花东地区降下的豪雨等级，甚至是局部大豪雨的等级，确实要达标，也是几率是有的。所以目前看起来，在花东还有屏东、恒春半岛，明天要放假的几率相对会是比较高一些的。是，所以像是观众朋友潜水人说，台中人 QQ 看起来台中好像相对来说机会比较低一点了。对，这一次的这个中部看起来雨势是相对北部还有东半部会比较小一些，但是不能说完全没雨，大家还是要做好这个防台的准备。是没错，大家去上班还是要备好雨具，如果骑车也是要注意安全的。那我们也非常谢谢佑轩今天来到现场帮我们分析，谢谢佑轩，谢谢大家，谢谢心怡。好，接下来带大家来看到，随着小犬台风越来越靠近呢，在花莲市区也开始刮起了强阵风，甚至像是东大门夜市的路标指示牌，甚至还被吹断。当然，摊贩也说，其实有感觉到这一次台风的风力好像是比较强，所以也做好了全面的防台准备。
好，各位观众，目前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在花莲的东大门夜市。那现在呢，是摊贩已经陆续要准备开店的时间了。但是就在刚刚的时候，所有的摊贩都被吓了一大跳，因为他们都听到了砰一声。为什么呢？因为就在我旁边的这个路牌竟然被强风给吹断了。可以看到呢，它这边的切口是非常的平整的，是已经整个断在倒在了这个马路上。那这个摊贩呢，他们也有说到呢，这一次的台风，他们也明显的感受到跟上一次最大的差别就是这一次的风特别的强。那我们来听一下他怎么说。刚刚这边有个缺口了，缺口就变成一个致命伤在那边了。那整只是没问题，它可能是要装电器哦，后面有一个盒子，它把它切开，所以支撑力就不够了。这次的风好像比较大，可能会有破坏性，我们可能要绑牢一点了。好，那摊商他们也提到说呢，这一次会加强这个棚子的稳固，以及减少桌椅的摆放哦。那刚刚有提到这个倒掉的路牌呢，观光处这边也已经通知相关单位会来做紧急修复。那以上的最新情形下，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台风要来，大家最关心的其实就是菜价了。我们知道先前其实高丽菜真的是蛮贵的，甚至一颗飙到了600块，好不容易恢复到现在一颗100多元。但是这一次小犬台风来势汹汹，云林果菜市场就预估菜价有可能会涨2成。婆婆妈妈一早就来采买，中秋节休市3天之后，果菜市场终于重新开市。之前买的菜已经吃完，民众也担心接下来台风要来，菜价会更贵。因为我怕等下台风来的话，那没有菜啊，菜又很贵。现在你看这个都已经80了，可能会涨到100了吧？现在很贵啊，而且不好买。他们也不好卖的，大概都涨2成左右。中秋休市后，菜品比较少，也影响到菜价。像是颗白菜，中秋节1斤30元，现在要50元，1斤就涨20元。奶油白菜在中秋节1斤40元，现在1斤50元。从之前就已经开始贵了，贵到现在都还没有贵，我觉得应该贵到过年了。现在吃菜比那个吃肉还贵。不过菜商也说，像是高丽菜的价格，以现在来说就比较平稳。高山高丽菜1斤60到70，一颗大约是140到200左右，价格持平。牛番茄在中秋节1斤涨到200元，现在大约是90到120。不过三青葱一把150，现在要290。整体买气还是有比平日增加3成左右。菜商也说，不管台风是擦边过还是真的袭台，只要有带来比较大的风雨，菜价就还会再涨。像的主要产区在云林嘛，叶菜以叶菜来讲的话，那云林只要一扫到叶菜，一定是涨价。我觉得应该是1-2成啦。中秋虽然结束，但台风来接力，如果因为大风大雨产量没起来，要回到便宜菜价，恐怕还要再等一阵子。TVB 新闻是我的曹兆元台北采访报道。好，观众朋友和 Amanda 跟我们说，台中市的南区跟东区今天风变大了，的确这个小犬台风越来越靠近，风势雨势越晚也会更加的明显。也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在留言区跟我们回报你所在的地方风雨有没有开始增强呢？另外，我们来看到9月底才恢复通车的高雄桃园明霸客路桥便桥呢，现在即将又要遇到小犬台风了，就怕大雨造成土石流，所以工人也加紧赶工。好，主播，我们现在在高雄的桃园区明霸客路桥这边呢，这因为卡努台风被冲毁，在9月28号才抢通恢复这个钢便桥通行，没想到呢小犬台风又来了，因此可以看到现场有许多工人都在加速的赶工。但是可以看到目前呢，在这个便桥的前面这边呢是加装了许多的这个防撞钢条，又是因为怕呢这一次带来强大的雨量之外会造成土石流，所以呢会先装这个防撞钢梁，防止大块土石冲击到这个桥面的主体。那另外呢，还有机具呢正在开挖的部分呢，就是要这个提供比较大块的这个石头一个求实的一个作用，就避免呢这是在这个冲击过程中呢会把这个桥梁冲毁。那这个呢避免这个道路是会有这个因为桥梁被冲断的情况呢，在两侧的高地呢也会准备机具，还有呢一些建材待命。如果不幸呢这个桥梁被冲毁的话，也能随时尽快的呢来恢复那个交通的状况。那因应这一次的这个防台准备呢，因为高雄就有115条的这个危险潜在的溪流，所以呢在详细的这个路段还有一些落实的这个警戒区呢，都已经准备好了相关的机具，随时来待命中。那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详细资讯，将时间还给棚内。
好，那我们知道这一次小犬台风呢，比较有可能从恒春或者是东南部这里来登陆哦。当然，对北部的影响相对来说没有南部这么明显，但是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哦。像是呢，就怕台风的外围环流带来间歇性的降雨。台北市长蒋万安已经宣布了，台北市在今天下午5点，部分的水门实施车辆只出不进，而到了晚上9点呢，就会开始拖掉堤外的车辆，也提醒各位观众朋友特别留意。大直街周边已有厂商接获北市府通知，加速水沟清淤作业。因应小犬台风进逼，就怕倒塌民宅附近一带损坏侧沟来不及修复完毕，排水不及。他们这几户啦，这几户应该会比较担心。虽然看预估路径，小犬暴风圈离北市还有距离，但外围环流带来风雨仍不容小觑。市府也预备抽水机来因应。当然，那个侧沟是来不及把它整个修复。但是有部分的原来的侧沟还是在的，那我们会把它类似有一个集水井，那在明天我们放这个抽水机，那用抽水的这个方式来处理。我们原来的箱涵的这一个部分都已经把它完成了，应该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即便住户说大直街一带不容易淹水，市府准备先到位。另外，因为石门水库调节性泄洪，考量下游水门安全，北市宣布3号下午5点关闭部分水门，实施只出不进，晚间9点开始拖掉。宣布时间因为是5点钟哦，届时可能还是有一些民众还没有下班回到家，持续透过不管是请里长广播，透过简讯各个方式来再一次告知民众。除了例行性应变，这回还有大直接考验。TVB 新闻李明慧、杨佩瑜台北采访报道。小犬台风越来越靠近台湾，整个恒春半岛都是涵盖在陆警的范围当中。原本呢，其实本来在今天肯定有旅客要继续的续住哦，不过因为台风呢，所以也临时取消。详细状况我们赶快连线给记者宋家娟。好的，主播，小犬台风持续的来逼近台湾，有可能呢是会对恒春地区造成影响。而我们现在就是在恒春知名的后壁湖海产街，所以其实可以看到呢，晚餐时间有不少的民众准备要来这里来用餐哦。其实也可以看到呢，在这边海鲜的业者呢，大部分今天的渔获量都是相对充足，但是因为其实今天受到台风的影响，确实呢，虽然今天是平日，还是稍微的有感觉到人潮大约有减少到1半，甚至到70%左右。就是呢，有很多民众可能在评估说，接下来2天就是台风了，很有可能呢，在今天就不会来到垦丁来用餐。也有很多人是今天一日游，特地的跑来这个后壁湖海产街来吃。不过呢，其实对这边海产店的业者比较担心的是，因为现在目前其实在海边都是禁止渔船出海，也就是说，因为可能台风影响之下，会影响到周4甚至到周5。接下来很快双10连假就要到了，所以其实呢，他们比较担心的是这2天没有办法出海的话，渔获量到时候在连假期间人潮来了，万一真的供货量不够该怎么办？但业者也是很乐观哦，表示说看有什么东西可以供应就会来供应。不过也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因为其实目前路上警报涵盖的范围，南部地区是有包含到了像是高雄、还有屏东以及恒春。所以呢，在屏东县政府呢，刚刚是有说明说，在今天晚上的7点会先来开会评估，究竟要不要停班停课的消息，预计呢是会到今天晚上8点才会来公布。以上来自屏东消息，交还棚内。好，我们谢谢家娟在屏东帮我们带来的第一手报道。像是刚刚观众朋友会长就说希望不要淹水，另外 XYZ 则是认为说希望有台风假，但是不要有灾情。当然，我们也希望台风不要为台湾带来灾情哦。但是我们知道这一次小犬台风其实新北呢并不在警戒范围内，但是山区的部分呢，大家还是要多加的留意哦，因为这个山区有可能会因为大雨的关系出现土石流。详细情形我们交给记者李宗哲。
好，主播各位观众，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依然是在新北乌来。不过呢，我们刚刚从新北乌来老街那边上来，又更深山一点，可以看到呢，我这边的雨势其实比乌来老街那边相比是更大了一些。而我这边今天著名的缆车其实是有营业的，不过游客是相当的稀少，但还是有登山来健行的游客。我们来先听一段他们怎么说。今天感受度很小啊，雨也很小，细细的。一种浪漫的感觉。这个雨还好啦，而且不见得说台风一定会跑到台湾来。好，可以听到呢，游客游玩的兴致其实并没有受到台风雨势所影响。那可以看到我这边的瀑布其实也没有受到雨势，所以有狂泻的情形。不过我们再往更深山里面一点看，今天的浓雾的比例其实还蛮高的。那么还有我这边的商店哦，其实因为今天是平日，加上天候状况不佳，大部分的店家都没有营业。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形，再把时间镜头交往棚内。这一次小选台风首当其冲影响的当然就是台东跟恒春了。那目前台东海边的状况如何呢？我们赶快交给现场记者庄凯玉。凯玉，讲话，好。好，各位观众，持续带您来关心这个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目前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在这个台东的海滨公园的周遭哦。那这边呢是非常多民众会来这边观浪啊，平常的时候会来这边观浪，但是呢可以看到呢，我后方的这个浪况啊，其实是越来越高了。从刚刚呢大概有2-3公尺的这个浪高。不过呢，其实今天台东县政府呢，其实已经有公告了，像这个海边区域已经是禁止进入的状况。如果呢民众不听劝，来到海边甚至太靠近的话，最高可以罚到25万元哦。但是我们刚才第一时间来到现场的时候，其实还是有看到一些零星的民众就站在很靠近岸边的地方来拍照，其实非常的危险，因为这个浪啊，如果一大，有可能会被卷走。那上一次的这个海葵台风啊，不久前啊，也是重创了台东地区，当时啊，整个市区啊，很多招牌都被吹落了等等的。另外呢，其实当时登陆点像成功的地方，它的风速还最高达到了15级。那这次的小犬台风气象局预估呢，也有可能会有12级以上的阵风。那12级以上是什么样的状况呢？就是人绝对是站不太稳的，而且走在路上很有可能就会被风吹到跌倒等等的危险的一些状况。但是呢，其实这一次气象局也特别预估了，在这一次的这个海葵台风的路径啊，是持续在朝这个西北西来移动，所以在4号到6号是会最靠近台湾的时候，所以这个台风啊，将在明后天啊，影响可能会是最剧烈的。那么呢，我们也持续在这边守候。那因为今天深夜啊，到明天清晨，很有可能就是这一次小犬台风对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这个南高屏等等的地区影响最剧烈的时候。所以今天晚上等等，明天还要上班的民众呢，还是要特别留意。那另外呢，县府刚才也说了，目前都还在持续评估当中，明天台东地区有没有可能会放台风假呢？稍晚就会来统一说明。以上是来自台东的最新状况，主播。好，我们非常谢谢凯玉在台东帮我们带来的第一手报道。那么台风更多的资讯，如果有更新的消息，我们也会持续的帮大家来掌握。不过我们要先关心到，在中国大陆呢，我们知道房地产龙头恒大集团的董事长许家印日前遭到北京这个监视居住哦。所以今天的中国观察，我们也邀请到特派记者韵文来到现场帮大家分析。韵文好，新好，大家好。好，韵文想要请教，因为其实我们也知道说，他们很多有一个知名企业的创维的创始人黄鸿升也有录影来炮轰哦。那现在许家印是不是有出现一些诓骗的行为？为什么大家这么不满呢？好，新颖确实我们来看到这个中国恒大创办人许家印呢，他确实应该说他真的骗了蛮多人的。好，为什么？因为光是跟他买房子的人就有上百万人被他骗了。因为目前呢，中国恒大的烂尾楼是超过100万间，非常惊人数字。那我们看到刚刚提到说这位富豪，他是中国大陆的一个知名的富商，他是呢这叫做创维的创办人黄鸿升，他是还特地的拍了影片呢，来大骂这个许家印。为什么？他说他很多朋友被他骗了之后，就是说当时恒大声称啊，你投钱进去呢，投资进去呢，每年的报酬率可以达到15%。
但是现在却是连本金都拿不回来，是个血本无归的惨况。那除此之外，他还骂说呢，这个许家印就是呢犯了大忌，什么大忌？就是把债务扔在中国，把他个人的资产呢转去留在了美国，是骗国家也骗百姓。好，为什么？因为有传出说他的这个妻女呢早就移民到美国去了，而且呢他透过这个技术性的离婚，把他很大笔的这个分红的钱给妻子呢都转到海外去之后呢，现在这是个不知去向的状况，并且透过是美国的这个破产保护的制度保护他个人的这个资产，就等于说他中国欠下的钱不还，却还是保护他个人的钱，这部分让北京很生气，所以把他抓了起来。不过我们来看到是现在根据外媒报道是说呢，这个陆方会抓许家印是因为想要调查他是不是真的把钱转去海外的状况了。但是来看到的是，即便如此，现在恒大有2只股票是恢复了在港交所的交易，分别是中国恒大呢，它今天交易之后呢，一度是还大涨了40%。最后呢是上涨28%，以这个0.41港元作收。那另外一只是这个恒大物业，它虽然有一度上涨，但是呢最终是下跌3%，是收在0.57港元。那他们公司是说，因为现在公司已经没有其他需要公布的内幕的消息，所以申请恢复在港交所的交易。所以看来这个恒大帝国是否最终会崩垮台，是要看北京当局最终对于他的调查结果是如何的。是没错，如果许家印真的是这样做，把债留中国，钱留美国的话，的确会让买到他房子的民众烂尾的民众非常的不满意哦。好，那我们带大家来看一点比较民生一点的话题。我们知道之前日本的麝香葡萄大降价，连带呢台湾很多超市超商的麝香葡萄也下杀，引起很多的民众来疯抢。但想请教韵文，现在中国大陆有葡萄爱马仕之称的阳光玫瑰葡萄，价格现在是不是也崩跌了？为什么呢？好，确实我们来看到这个在中国称之为是阳光玫瑰的葡萄，其实就是日本产的这个麝香葡萄，但是其实是一样的品种了。那现在也出现崩跌的状况，就是一来因为呢这些所谓的麝香葡萄当初呢都是只是舶来品的进口，都从日本进口进来的，所以价格本来就比较高。但是呢日本官方有说，中国大陆从2017年开始呢偷了这个种苗去中国大陆栽种之后呢，现在是很多地方都在种这种珍贵的麝香葡萄，所以大面积种之下产量大增。而且同时来看到是今年中国已经不再进口这个麝香葡萄，是一来是仇日情绪很严重的状况之下，所以呢封杀日本的产品。然后再看是现在今年的夏季啊，就是呢夏季很热的状况，以及呢日照很充足，所以各个品牌的各个品种的葡萄口感都很好，所以吃起来好像味道就差不多，跟大家差不多，所以没有那种特别的差异状况出现。过去它是以这个绿色的表皮呢，然后脆就是清脆香甜，有特殊玫瑰香气来著称的，曾经呢每斤可以到上千元人民币。但是现在竟然只要最低到5块人民币，是大概不到台币30块钱，这个跌价跌得非常的严重哦。那是就还看到是有陆媒还提到是说，这个他们自己种的葡萄啊，这吃起来可能就像是喝糖水一样，完全不像以前那么好吃的，就是因为太大规模的栽种之后呢，这个大家的这个品质啊、水准啊参差不齐之下，把这葡萄都变得更加的差了。是没错，虽然说感觉好像品质有比较差一点，但是也让平常没有机会吃到的人现在有机会可以吃到。那我们也非常谢谢韵文今天来到现场帮大家分析，谢谢韵文，谢谢心怡，谢谢大家。好，那我们刚刚讲到中国大陆也在种所谓的有点像是麝香葡萄吧，但是其实呢还包括他们近年也非常多呢在养殖大闸蟹哦。那当然农渔民一窝蜂的效应之下，很多的产量都大增，也导致供应过多，价格纷纷下跌，甚至腰斩。2只的这个人手1只。阳澄湖大闸蟹产量创3年来最多，主要得益于气候稳定、精致化养殖，卖价比往年稍稍下跌10%。看我们第一笼螃蟹马上出湖了，数十只肥美螃蟹捞上船。这里不是阳澄湖，而是新疆的内陆湖泊，也在养大闸蟹。现在中国大陆许多地方都能养殖大闸蟹，导致供应量大增。今天呢，我们的上货量大概是在5000斤左右。因为大闸蟹变多了，不是阳澄湖出产的，价格跌更凶，普遍比去年跌幅超过40%。比去年基本上要便宜1半。去年我们25亩最高峰的时候卖到120一斤，像今年呢
最高峰的时候最多卖到65一斤。同样因为各地抢种，价格暴跌的是麝香葡萄，中国大陆称为阳光玫瑰。这个甜17、8，对吧？今年这个青王算是便宜的了。去年好像这个葡萄也少，今年好像多一些，今年好像便宜点儿。这个无籽儿，挺甜的，挺好的。各家摊商都摆出大颗的麝香葡萄，因为江苏、四川、云南、青岛等地都有种植，产量大增，价格近乎腰斩。去年卖20、30块钱一斤吧，今年卖10来块钱一斤。你像颗粒稍微小点的，在7、8块钱，价格最高的时候可能在35到40左右。因为农民抢种，爱马仕葡萄变成平民水果。TVBS 新闻叶俊宏、陈永文综合报道。在新庄树林交界处的西盛变电所呢，在今天早上发生了爆炸。其实原因是因为有一名保全要更换所谓的防盗线，但是他没有通报，自己把这个线路就丢进变电所园区里面呢，才会酿成意外。那么这个意外呢，也导致新庄跟树林一共有5.5万户停电，一直到下午4点左右才复电。人员忙进忙出抢修，在新庄和树林交界的西盛变电所地上还有炸裂残骸和焦黑的防盗线，里头的高压设备上面的高压套管，3号上午10点59分有2处发生爆炸，残骸全部掉落地面，全都因为一位保全人员。这名保全人员当时就是拿着这条白色的防盗线，踩着这个水塔的平台，把线尾往里面一抛，没想到呢，在拉扯的过程中就发生了爆炸，围墙上还留下焦黑爆炸痕迹。这位男保全被电击后，他的左手有1%一度烫伤，所幸意识清楚，送医没有大碍。西盛变电所发生爆炸后，就连树安变电所也一起启动跳脱机制，酿成新庄树林一带55000户停电。这边都是有灯啊。变电所附近商店一片黑漆漆，就连冰箱也没电。早上11点跳电，停电2小时都没恢复。另外一家连锁超商也全黑，开放式的冰箱用塑胶布盖下来保冷，没办法缩影，只能暂时打烊。变电所正对面的沙发工厂电梯也不能用，办公区冷气和电灯都开不了，老板无奈，下午只好停工。就是有爆炸一声，然后就停电了，有白光，对。然后冒烟这样子，非常大声。后来第2次我又走去看，还有爆第2次，第2次有火花蛮大的，影响就这边的店家全部都是停电，没办法运作啊。最后台电在下午4点48分才全部恢复供电，只是保全人员没有通报就自行更换设备，后续也要再进行检讨。TVBS 新闻新闻节黄俊伟、施学员、曹真人新北采访报道。台南安平运河旁边的小公园呢，出现高达几乎是5层楼高的水柱，而且远看起来还很像喷水秀哦。但其实呢，这是水利局的再生水供水测试，输水管线压力出现异常才会导致哦。那当然，紧急接获通报之后，也赶快远端关闭，喷泉才消失。强而有力的水柱从地底下冒出，往上窜，这喷泉又高又壮观。绿地冒喷泉，水柱往上冲，形成的水雾一片朦胧美。这喷泉的高度比旁边的大树还要高。这是台南安平运河旁的小公园。2号下午，像山丘的绿地突然出现涌泉，远在100米外的桥面上都能看见。像那个新加坡那鱼尾石，喷很高啊，但是里面都不是清澈的水，都像泥巴这样。有一些国中生在那边骑脚踏车啦，突然就听到他们在叫，就开始。水就开始喷出来了啦。昨天下班的时候看到，以为是那个快要国庆日的时候喷水池的感觉，这样子特效感。民众一度以为是特效，还有70几岁的阿伯说长这么大第一次看到。我今73岁，我超过我100年啊，我是到过来的。这喷泉的口径将近2米，草坪上怎么会突然这样喷水？原来跟再生水的管线有关系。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的法兰的部分，有松脱的部分是属于压力过高所造成的。那这个部分我们会进行一个开挖的动作。再生水供水测试，输水管线出现压力异常，水大量喷出，形成喷泉，持续将近10分钟。水利局获报之后，远端关闭喷泉才消失。松脱的开关阀会开挖抢修，而短暂出现的喷泉，也让目击到的民众啧啧称奇。TVBS 新闻郭守昌台南报道。
台北市天母出现了随机攻击案件哦，有女子报案，她说她自己只是打了一个喷嚏，结果吸引到对接的男子，双方对到眼之后，这名男子就拿着木棍追了上来，导致这名女子怕到赶快跑到公庙来求救。警方循线找到这一名嫌犯，他说只是因为心情不好才会这样做。红衣男子手中拿着一根木条，只见他目光都在对接，拿起木条就是不断挥舞，很快就追了上去，吓得被害人不断往前走，女子边走边回头看，怎么办？男子一直追上来，似乎不肯罢休。当时被害人呢，就是被男子持木条追赶着，他第一时间吓坏了，就像我们一样爬上了这座明德桥，而且他一路往前小快步的走，但没有想到对方还是追了上来。最后这名被害人呢是跑到了500公尺外的公庙来求助，这名嫌犯才没有跟上来。女子逃命，想到人多的地方，沿着桥边来到了一间福德宫，她顺手拜拜之后，最后向公庙人员求助。事发在台北市天母靠近中山北路6段，临近小学。1号中午12点多，被害人称因为在路口打了一个喷嚏，吸引到男子注意，两人对到眼之后，对方竟然从对街走过来，拿着木棍作势攻击，甚至还说你再出声我就打你，吓得被害人报警提告。警方获报之后，循线调阅监视器，发现他是住在天母附近的林姓嫌犯，将他逮捕之后，他供称因为心情不好才会做出这样的举动。但还是被以恐吓罪嫌函送法办。这回好险，被害人机警往人多的地方跑，加上公庙人员协助之下，让他可以顺利化险为夷。TVBS 新闻王建龙、吴欣燕台北市报道。来看到，难道这个是员工的螺丝松了吗？在苗栗县呢，有议员视察县立的体育馆，结果没想到竟然看到有人坐在楼梯间喝酒，而且这个人最后还走进了办公室。原来他是县府的员工，居然在上班时间喝酒。苗栗县议员到县立体育场来视察，一下车就看到这一幕。一名男子坐在楼梯间喝啤酒，喝完还转身走进办公室。灯光县议员来看大家。议员也跟上前，果然在办公室里面看到上班时间喝酒的男子。为什么上班可以喝酒？啊？我刚来的时候看到你在喝酒。我刚刚在里面看东西工作。男子说自己刚搬完重物，天热喝啤酒解暑。但议员追问上班时间，你公务员能喝酒吗？刚在那边坐着喝酒，是不是？那个是不是？议员也无法理解，县长钟东锦不是才说要县府员工上紧发条，这真的是狠打了我们县长一巴掌啊！钟东锦表示，这名员工工作流了很多汗，休息喝了1罐啤酒，行为可疑。带信同仁的确有他不对的地方，那我们会依照相关的公务人员惩处办法来做惩处。我们在督导方面也没有做好。教育处则认为上班喝酒有损公务员形象，提报公务人员考绩委员会，一直申诫惩处。TVBS 新闻谢古金、苏泰颖、洪彩伦苗栗采访报道。好，提醒大家，真的是喝酒不开车，开车不喝酒。在彰化有一名阿伯，他就喝了酒之后骑车上路，结果没想到才骑了30公尺就出事了，自己撞到停在路边的一辆汽车，阿伯人车倒地，当然把附近的住户给吓坏了。还好送医之后没有大碍。阿伯骑机车来到巷弄里，不过似乎越骑越偏，车身不断往右倾斜，接着撞上停在路边的白色轿车，阿伯连人带车倒地。阮伫内底嘛，就听到一个声，遮大声，阮甲阮翁安尼开门出来看，结果迄个人已经倒伫裤骹咧。上个月29号晚间6点多，在彰化福兴乡福兴路上，一位阿伯自撞路边车辆，把附近的民众给吓坏了。因为出来查看时，阿伯躺在马路上一动也不动，有可能有啉淡薄啊酒，也是安怎，就是去徛了偏下边头去碰到车，才跋倒的安尼啦。在评估过程中，发现患者疑似具酒意了，那头部有撕裂伤的情形，立即担忧有脑出血的情形，那立即予以紧急救护处置。原来59岁黄姓阿伯就住在附近而已，荒唐下肚竟然骑车上路，骑了大约30公尺就出事了。经本分局调查，黄姓民众有酒驾的情事，经检测酒测值超标，依公共危险移送法办。幸好人只有手脚跟头部擦挫伤，送医治疗没有大碍。
不过酒驾上路还撞到别人的车，除了得赔偿车损，还得为酒驾的行为负上法律责任。TVB 新闻时钟李灿颖、张化强报道。来关心亚运的最新战况哦，在中华队棒球呢，昨天晚上大赢南韩之后，今天周五马上对战香港，以15比0 6局就扣倒对方哦，当然也让香港的选手直呼我们真的是好厉害，而且中华队的打线也持续发威，而其中贡献最多的就是业余好手杨振玉，上垒率100%，还包办了4分打点。我们也是尽全力去打，因为大家也都是为棒球付出嘛。那我们就是要展现对方的尊重，那也对棒球的尊重，是尽全力去做自己该做的事情。即便和前一天的南韩比赛时间接得很近，中华队1分也没让对手拿下。3号中午，杭州亚运棒球项目小组赛，中华队交手香港，以15比0 6局就提前扣倒香港，成功3连胜，晋级超级循环赛。当然太厉害了，他们都是雷美的，就是在美国那边打棒球的，所以他们实力上一定会比我们快很多。就是我们之前在香港或是去异地集训的时候，也没有看到那么快的投手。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不错的条件了。就是我们其实没有机会打那么好的投手，特别是最后我是打潘文飞了，然后我第一次看见那么快的球。对于中华队投手的球速啧称奇，中华队先发赖柏伟完美封锁香港打线，让对方3局下就结束攻势。而这一场中华队的打线也做出不少调动，第1局就进账2分，接着几乎局都有攻势。业余好手杨振玉也发威，2打数敲出2安，选到3次保送，上垒率100%，还包办4分打点。看得出来大家的调整状况都还不错，而且尤其是在士气的部分，大家的士气一直都维持在很好的一个状态下，所以我觉得继续打下去的话，其实气势上面是不会输人，甚至在能力上面也有机会去压过对手。目标就是锁定金牌战，中华队以预赛全胜 B 组第1名之姿进入复赛。接下来5号要面对的是 A 组第1名，也就是日本或是地主中国队。TVB 新闻综合报道。杭州亚运今天登场的还有羽球的项目，我们羽球天后戴资颖呢，在女单项目上面，今天对上蒙古的选手，只花了19分钟就拿下胜利，晋级了16强。另外还有在双打的部分哦，李嘉欣、邓淳勋以及徐雅琴跟林婉清也是上演快打旋风，迅速拍落对手。我觉得今天还是主要是以适应场地为主，因为团体赛到今天其实已经有隔了几天，那还是希望可以下去再感受一下就是场地的氛围跟灯光，然后还有一些风向。出战个人32强赛也顺道适应场地，戴资颖第1场个人赛碰上蒙古选手阿勒坦格列勒，第1局8分钟就以21比2拿下，第2局又只花了11分钟，21比2就晋级成功。前一天，戴资颖才在个人 IG 上po出限时动态，除了向自己喊话加油之外，还写到刚刚合照的选手说明天要跟我打，他很开心，只是因为他可能看了那个官网的赛程是12点，然后我们刚才前一场结束的时间其实应该是11点10几分，对，然后他可能就是搭了11点的车过来，这也要将近11点半。蒙古选手迟到，差点被取消资格，不过幸好还是议员和偶像小戴打球的愿望。那时候就是大会本来有说他可能是不能参赛的，因为他来不及。对，我想说他昨天跟我说他很开心，怎么他今天没有来？除了戴资颖之外，女双也有不少好消息。目前我们两个调试的状况就是还不错，就是基本上我们上了场把我们两个东西打出来，应该是还可以。女双李嘉欣和邓淳勋、徐雅琴和林婉清双双上演快打旋风，直落2击败对手，闯进16强，要再力拼更多面奖牌。TVB 新闻综合报道。亚运中华田径好手彭明扬呢，在今天晚上也要出战400公尺跨栏的决赛，他的双亲也到了杭州来替他加油打气。详细状况我们连线给记者蓝玉明。
是主播为你锁定杭州亚运的最新赛况，来关心到田径赛事400公尺跨栏，我国好手彭明扬在昨天的预赛呢是已经成功的闯进到决赛了。上一届可以看到呢，他在成都市大运，也就是今年7月举办的成都市大运，他是拿下了金牌的成绩。这一次呢要来挑战亚运的金牌啊，这个奖牌啊，希望能够全力以赴。当然可以看到他的双亲，也就是他的国手家庭啊，他们是田径这个国手家庭出身的，他的爸爸妈妈也都来到杭州替他加油。来听听稍早之前爸妈的访问。这次的选手都很强，那希望明阳能够更强，为中华队赢取一面奖牌。那明阳明天、后天加油！连同我跟老婆还有堂弟跟侄子，今天来到了杭州，希望为明天明阳的比赛加油。希望他能够创造更好成绩，为国际争光。谢谢大家。好，可以看到彭爸爸跟彭妈妈呢，过去呢都是田径国手，可以呢看到他们这次特别来到这个杭州帮彭明扬加油打气。妈妈也说了，其实彭明扬每一次赛后赛前都会打电话给他，跟他做最后的一些分享。不过可以看到呢，其实这次呢彭明扬呢面对挑战真的非常的大，尤其是要跑到决赛之后呢，希望能够跑出他最好的成绩，来争取最好的荣耀。以上 TVB 的新闻在杭州的连线报道，将镜头还给彭妹。好，观众朋友廖嘉怡说，亚运中华女子的羽球非常给力哦，还有一个。跟他们说爱他们，没错，我们中华队这一次表现非常亮眼，我们也持续的为他们加油。另外来看到，在亚运出现了罕见的双金牌哦，是在田径男子110公尺跨栏的决赛，科威特的选手尤哈跟日本的选手高山俊也两个人的成绩比分已经计到千分之1秒这么样子的细，但是分数时间竟然还是一样，因此双双都拿下金牌。橘色战袍的日本选手高山俊也跟旁边蓝色战袍的科威特选手尤哈，在110公尺跨栏决赛奋力往前跑，竟同时冲线，都是13.41秒，亚运赛会比到千分之1秒，两人都是13.409秒，一模一样，无法分出高下。其实高山俊也是上届亚运铜牌，本届亚锦赛的冠军。他赛后表示，能获得金牌非常高兴，与另一名运动员并列第1，他的快乐加倍了。110mハードルに出場しました高山です。海外試合で自己ベストを出してアジア選手権優勝できたことを嬉しく思います。今後まだシーズンが続くので引き続き頑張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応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其实，在亚锦赛，科威特尤哈是铜牌。这次亚运等待结果公布前，尤哈表示非常紧张，赢得金牌是他的荣幸，跟高山俊也并列第1，这是非常罕见的。他要将奖牌献给科威特，这是科威特本届亚运第2面金牌。而因为2面金牌，速度慢一点的中国刀选手徐卓一拿下的就是第3名的铜牌。其实双金牌在国际赛事并非首例，在东京奥运的跳高项目就曾同样出现双金牌，让不同国家选手共享荣耀。TVB 新闻有陈玉文综合报道。好，脸书粉专林北好友因为踢爆进口蛋的争议，衍生出了恐吓案，但是最后呢，却变成了自导自演哦。其实当时不少的蓝营政治人物也发文留言为他加油，尤其呢，现在是最多人按赞的市议员徐巧芯也说，他虽然是非常感谢好友来监督进口蛋的事件，但是还是没办法认同自导自演的行为。另外，也曾经邀请他上节目的黄国昌呢，也删除了直播的影片哦。他说第一时间真的是非常的惊讶，也有传讯息问他，他也说这件事情是真的。林北好友恐吓案变成大型翻车现场，黄国昌日前邀请林育红上直播，当时的泪水掺杂了几分的自导自演。黄国昌第一时间就发文，看到新闻就传讯息问他，他只回答3个字：是真的。知道这个新闻的时候非常惊讶。所以我第一时间就有转传那个讯息给他，我问他说这件事真的吗？他就回复是真的，那就没有再多做说明。
道歉删文还是挡不住网友炮火，盾牌牙医史书华反呛合照都是共犯了，一起直播不就是共犯结构吗？甚至有网友说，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对就对，错就错。那在这个时候再去牵扯到一些党派上面的考虑，我觉得事实上不是很必要。黄国昌强调是非对错该怎么做就怎么做，而直播收的斗内他也会捐出来。我当时的立场就非常清楚，我不知道是谁在恐吓他，当然也有自导自演的可能性，但是这种事情被恐吓了，一定要请警方来。另外，当时不少蓝营政治人物为林北好友赞虾，也全被截图转传。其中被赞了1600多次的徐巧芯强调，当时的立场就是要警方追出凶手。好友呢，确实在食安议题上为人民追出了很多的真相，所以我认为被恐吓是相当离谱的行径。那现在如果他自己都承认自己是自导自演，那当然就是做错了，没有人会去瞎挺这个事情，一码归一码。而台大前校长管中闵当时也在网络痛骂，从网军攻击到公然威胁身家性命，是谁纵容这些杂碎？被认为就是在声援林玉红。但事发后文章也被删除，虽然脸书同样遭到网友攻击，但管中闵还是保留9月底引用马丁路德金恩的名言：社会最大的悲剧不是坏人嚣张跋扈，而是好人的过度沉默。TVB 新闻中部综合报道。农业粉专林北好油的版主林玉红呢，被踢爆自导自演后，也在脸书发文道歉，甚至贴出民进党的党证宣布退党。只是至今呢，民进党都说党部没有收到，但强调预计有可能会在10月底的时候，执委会提案，如果通过就可以开除党籍。不过就在今天下午，林玉红又开呛民进党。我们一定要彻查到底。有民进党籍的行政院长陈建仁这下态度硬起，全因为这起事件。林北好友脸书打破沉默，秀出民进党党证，称党证上的“莫忘初衷”这4个字无法坚持，不配做党员，会办理退党手续。只是向来他长期监督政府，用词辛辣，让绿委质疑有猫腻。这一点让我怀疑说他是不是长期卧底在民进党里面，等到他自己把事情捅大了，然后要民进党出来拖下水来负责。这卧底自爆，但党证到底怎么来？2020 3月6号用线上入党，只需要填写推荐人，因为同年3月后才需要中央党部审核。党内人士直言，他就是从这个缝隙钻进来的，就连介绍人也不认识林玉红。用线上申请而加入了民进党，所以他到底加入民进党是有理念的认同，还是基于其他政治攻防的意图需要？毕竟林北好友入党前后都在骂民进党。2018年攻击时任北农总经理吴怡宁，2019年因为凤梨中盘商一事骂立委蔡易余是猪。2020年3月入党，这炮火没停，吴怡宁也在脸书痛斥林玉红就是当年攻击我的那一批人的其中一个。只不过是演过头去用抓包罢了，重点是伊背后的政治势力。这下林北好友不忍再发文回呛吴怡宁以及蔡易余，别把脏水都泼到我身上，只是喊要退党，仍旧没提到进度。而根据民进党内规，地方党部执委可以提案，桃园市党部预计10月底在执委会提案，若通过送审中央评议委员会，就可以开除党籍，将贯彻党纪。立刻开除党籍。恐吓案大翻车，也让绿营重启攻势。TVB 新闻刘一成、年轩 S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小选台风来袭，大家关心的停班停课消息，中部地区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5个县市政府也发出讯息，预计在今天晚上8点的时候会来宣布明天是不是要上班上课，所以也请观众朋友持续锁定 TVBS 的直播，我们也会持续的帮大家来掌握。另外来看到保时捷911 GT3是不少玩家心中梦寐以求的跑车哦，而在高雄呢，有一名在跑车改装厂上班的陈姓男子，在去年8月的时候，把改装好的车子开出去试驾，结果没想到失控撞上边坡，公司非常的生气，要跟他求偿300多万。但是现在法院判免赔，原因竟然是因为员工试驾是经过公司主管同意才执行的。
新车原价500多万的保时捷911跑车，车主蓝先生光改装就花了200多万，改装完工，车厂一定会试车调教。本身他们调教完就一定要试车嘛，才会知道说车子有没有处理好。对，改装厂的程序员工试驾保时捷，来到高雄义大2路，因为天雨路滑失控，冲撞山壁。就是这辆蓝色超跑右轮卡钩，车身的右侧擦撞山壁。超跑改装厂的行销部员工去年8月开公司改装好了911 GT3外出试驾，没有重踩油门，却因为打滑摔钩，公司认为他没有受过专业的试驾训练，维修费高达227万，还有车辆减损费100万，总共300多万元。改装厂向这名员工提告求偿，尽量不要在雨天，因为我们本身底盘店我们还是会做车辆的调试。对，会在路上做调试。如果说下雨天雨太大的话，其实我们就不做试车。其他改装厂会尽量避免雨天试车，而法院审理，陈姓员工称试车是由研发部的经理指挥不特定的同仁随机进行，天候路线也都是主管决定。经理在会议中也坦诚，雨天让他试车是错误的决策，指派他则是因为他驾驶 GT3 次数较多。既然是全责单位的主管指示执行，法院判陈姓员工免赔。事件判决下来了，主管不在嘞。当时改装厂主管不在，截稿前未获得回应。至于其他改装业者，都有保事价险，就是包含到整台车修理的费用，全部。911 GT3 是系列顶级车款，以新年式定价1028万起，还不含选配。新车市场候车期可能长达2年，是玩家的梦幻超跑名单。车主终于买到梦幻车款，送改装却被撞山壁，完全出乎意料之外。TVBS 新闻徐克成、黄小琪高雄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